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了460个节点。首先，我们把压缩包下载下来以后呢，解压完成会发现有两个文件，一个是 TXT 格式的，我们选择用记事本打开，全选复制粘贴到我们的 WinXRay 中去使用。我们右键选择第二个是剪贴板批量导入，然后这个软件会自动帮我们检测并连接最快的服务器。好，这边已经默认连接好一个了，接下来我们就去测一下这个节点的速度。然后我们来到油管这边，看一下它真实的数据是怎么样的。刚开始的时候有3万左右，来，我们现在拖动一下这个进度条。这个节点的速度大概是在3万左右，6万、3万5、3万5，这个节点大概是在3万6左右啊。换一个节点试试看，这个好，正常连接了，我们刷新一下，统计速度4万左右。咱们这边默认选择的是4K 的，5万左右，拉一下进度条，5万7、5万8、6万啊，这个节点速度还可以，能跑到6万多，6万左右，还算是比较稳定的。接下来我们要换另外一个节点试试看。好，正常连接，我们刷新一下。5万左右，5万左右。这个节点速度也在5万左右啊。一般我们选择节点的时候，我们就按照这个响应速度来进行排下序，默认选择这个响应速度比较快的。一般来说，这个响应速度比较快的话，它的节点的真实网速也还不错。接下来我们换另外一个节点测试一下。好，正常连接，我们刷新一下。这个节点速度也有4万9啊，4万2、3万8、3万4、3万3，好，这个节点速度也基本上都有3万左右。看这个4K 的视频还算流畅吧。OK， 3万左右。接下来我们换另外一个节点测试一下。好，正常连接，我们再刷新一下。2万、1万9、2万2、1万5、1万6，基本上都是在2万上下左右徘徊。这个节点的速度现在能达到3万了。OK， 这个节点看4K 的视频也还行。接下来我们再测试最后1、2个吧。好，正常连接，我们再来刷新一下。统计信息，2万。这个节点速度都在2万左右，2万左右啊。2万左右，2万左右。
我们再测试最后一个。好，正常连接，我们刷新一下。这个节点速度也能跑到3万左右，37000，默认4K， 4万。好，这个节点测试就到这里吧。接下来我们打开另外一个格式的文件，这个是 Clutch 专用的文件，然后我们点击到配置这边，直接把这个文件拖进来。然后选中这个文件，这边标绿了，就代表可以用了。然后我们这个代理这边呢，点击代理这边，我们这边默认是让它选择这个自动选择。当然，如果这个自动选择的节点不好用的话，我们也可以自己去选择去切换节点，自己去切换就好了。反正这边也有很多可以用的。一般我们默认是选择自动选择。好了，本期的内容大概就是这样了。最后的话就说一下这个解压密码，本期的那个解压密码呢就这个，大家注意一下啊，就这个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希望大家多多点赞订阅，谢谢大家。